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 所提供的录音《唐诗三百首》第41首《子夜四时歌·秋歌》李白注：秋歌，两岸一片光，满河都一声秋风吹不尽，壮士玉冠巾。忽夜冰河落，连人把关巾。完。LibriVox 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